中国我所采取方，天使之城，天堂里没有行，也没有行伴侣，多么孤寂无趣，得与渐渐老去的男子，恰巧孤身一人，亲爱的妻子也已离去，情感与肉体何去寄托？只要一盏灯还没被吹熄，就燃烧着激情。有这么一个地方，安吉拉 City， 天使之城，那里的天使与信使陪护照顾与幸福而合而为一，为你祈幡，也为你的小弟弟哄你睡觉，也抚摸着你的小弟弟，由调皮到安静，白发红颜，以你舒服的姿势。30岁的家庭少妇，耐心而又温情，善解人意，那方面今年都很丰富。回家他们还要满足丈夫之需，这就是天使之城，让你活在深色友情的人间，而不是等着灵车上门，绝不像是在天使怀里走完人生的最后一单旅程。于此以来何所畏惧，快点快点，我只想早点去天使之城，预祝登基。